福州一小米汽车坠入海中，人直接就没了。听说小米汽车有 1.68亿种驾驶模式，这是哪一种啊？不是我说你，军儿啊，汽车最重要的不是豪车的外形，不是花里胡哨的功能，最重要的是安全，是对生命的尊重。小米汽车的问题确实太多了，军儿啊，老百姓对你的期望挺高的，别辜负了。最近就是小米那个事儿，您看了吗？我有深刻的教训，我出过一次事，车打飘了，撞上那个隔离带了。从那时候把车卖掉以后，再没开过了，不开了。主要问题还是开途径了，不一定东西说好看，它是能好用，好看不一定好用。爷叔您好，你好，您自己开车吗？平常？以前开的都是燃油车。您这个驾龄有多少年？20多年了吧。您平常关注时事吗？也关注一点。最近就是小米那个事儿，您看了吗？小米也听了，也看了。车子着火吧，自燃吧。对，有3个年轻的女孩对失去生命了。您对这个事儿怎么看？主要问题还是开途径了，就不管自驾什么驾，还是导航各方面、雷达的激光雷达各方面还是有点灵敏度，可能有点差。再说呢，晚上开车本来就是还出事，怎么说呢？电池方面还是有问题，电池行业还是参差不齐吧。发展倒是个好事，但是你发展你起码要保证老百姓的那个生命安全质量一定要保证。你现在是这样，那个老出事还是麻烦的事。我出过一次事，也是那个下雨天，那是经验不足吧。高速公路说实话质量也差，有水坑了，车打飘了，撞上那个隔离带了，它飘起来方向盘控制不住了。严重吗？那次也算严重的吧。您受伤了吗？没受伤，我2个都是安全带绑得好好的。啊，就是车损了。车损有点损啊。从那时候把车卖掉以后，再没开过了，不开了。一切都真相大白了，小米苏7果然还是召回了，一共11.69万辆，召回的车型是苏7标准版。这不禁让我回想起那场惨烈的329事故，3位女生在高速上开着智驾发生事故被烧死车内，当时驾驶的车辆正是苏7标准版呀。当时这个事故最大的疑点就是从车辆发出提醒到车毁人亡只有短短2秒钟的时间，根本来不及反应。但小米汽车和有关部门后续并未解释具体的原因，如今宣布车辆召回，给出的原因是在 L2 高速领航辅助驾驶功能开启的某些情况下，对极端特殊场景的识别、预警或处置可能不足，增加碰撞风险，存在安全隐患。这不就相当于直接是承认了车辆就是有问题的吗？小米苏7标准版也就是最低配，采用的是单 Orin N 芯片纯视觉感知方案，高一个版本的 Pro 版采用的是双 Orin X 芯片激光雷达加视觉融合感知方案。硬件的差异确实很大，但你也不能说因为低配版价格便宜，所以就连基础的安全也保障不了吧？要是知道低配有这么大的安全隐患，谁还会买低配呢？最后我们想知道2件事：第一，既然真的是车的问题，3位女生的亡魂有没有得到妥善的安置？第二，智能汽车的安全该不该通过高低配区别对待？朋友们好，小米苏7最近被召回近12万辆，这个消息我相信你们看到了。那么召回公告里边写得很清楚，是产品缺陷的问题。在召回编码当中的 S 是安全隐患， I 是介入调查，也就是说小米苏7是在监管压力之下才承认了问题，这一点为国家监管部门点赞。这次事件以后，品牌信任感又一次被拉低了。智能汽车玩的是心跳，但安全底线不是盲盒。监管部门这一脚刹车踩得好，技术迭代不能拿马路牙子当试炼场。车企们应该反思，智驾不能用 PPT 讲出来，还得1公里1公里的测出来。小米这一刻价值10亿。我可以负责任的告诉你，小米预期这车有问题。刚刚我们把这台车从没有电一直用理想的快充桩充到了 SOC 95%，但是你看看。充电电量102.74度，那你小米告诉消费者你的电池是多大？101.2度。那多余的这点电是去哪儿了？我还不算你电池自我保护里边留的那几度电啊。保险来看，这个电池的实际容量应该是奔着110度去了。当然它续航很长，因为我测出来的是581公里。那当然它充电很快，我们充到95%只花了26分钟时间。但是你的电池究竟是理想多扣了我的钱，多收了充电费用，还是你小米的电池就不是101.2度？兄弟们，小米 U7 这台车我是真的不建议大家买啊！为什么这么说？第一，这2天已经提车的车主反馈啊，这个车它会漏油、漏机油，而且只能加98的油，成本有点大。第二，质量很差，不过关。这第三啊，
中控屏一体式的仪表盘不是卖点跟亮点，这个车最大的问题就是漏油，质量不行，又没有什么新的创新技术，大家的钱都不是大风刮来的。这小米的第一台 SUV 怎么会成熟呢？不要买，不要下定，我们来定，有需要的人先定，先测试，开了觉得 OK， 你们再买。现在真的不要做冤大头，先不要冲动，不要盲目的跟风，不要别人下了你就下，要有自己的判断能力，让别人先预定，先做第一批车主，然后速速再把它收回来。这种亏啊，不能让你们吃，让他们来，我来收割。毕竟这个车漏油，发动机磨合期都还没过，估计啊，叔叔的涨停都有车啦。这个小米SU7啊，我们这两天用车的时候发现它的这个门板啊有一些单薄，特别在我们放音乐的时候真的是非常的震，有一种做理疗的感觉。给大家量化一下，我放了一瓶水和这个数据线，我们来感受一下它这个震动啊。所以你坐车的时候，你手放在这个位置，你整个胳膊都是酥的。把门关上试试呢？你门关上，你门焊上都一样，门关上只会更明显。我们来感受一下，来。那些夏天就像青春一样回不来，代替梦想的也只能是面包。但是你别说开车的时候这么搭在这儿，它一路酥酥麻麻的，还挺舒服。